师傅啊，还有多久上岸啊？全不知道，但船上的东西快上岸了。出来。海盗先生，我是帮公司从海外采购的，我们这个船上都是一些办公用品，不值钱的。是，我是他请的船老大，我能证明啊。我真他妈会呀！俺就是不想上班才做的海盗，第一次抢就抢了个这，你们两个一个都活不了。哎，别，海盗哥，自己人啊！你也是海岛啊？我没有区域限制，我哪里都能到啊。在大陆上管我叫小偷啊。我讲样打倒，最瞧不起的就是你们这些小偷小摸，你们一个都活不了。我子弹呢？在这里啊。好啊，我不用抢也能杀嘞。我倒了。在这里啊。说够快的，小子，但别以为我没东西了。你看这是啥？手雷！我扎了一个稀巴烂。哎，我拉花呢？在这里啊。人才啊！哥，你别干小偷了，来我们公司上班吧。你手这么快，我们老板肯定会欣赏你的。我？真的吗？大哥，88号机器，不西湖啊，不一宿啊，小快，慢点点儿，较重嘞。